这一首新佛慈训调记九月九的九，九月初九就是重阳节嘛，九月九的九充满了豪迈的阳刚之气，应运真道求，创不朽丹青流，善行成天佑，有德居中守，大道普传，应着这个天时天运啦、我们今天求的真理大道，照着这个真理大道来修来办，能够创三不朽，立德立功立言，能够丹青流，就是留名史册啦，善行成天佑，这样积功累德的善行，有如老前人前人留下的足迹啦，就给我们做很好的示范，有这样的一个善行，必然得上天的保佑啦，所以培德培德再培德，这是最重要的啊，居中首要的。应运真道求，去烦恼炸忧愁，明明早看透，修行做圆周。有这个真道得求得修得办，能够去除烦恼与忧愁啦，视透这个天理道理的运行，人生的各种变化无常的道理，能够看透它冥冥当中的因果关系，早看透了，那以道为家，以理为依归，修行做圆周这个圆周就是有一个中心点修行不变的就是中心这个中正不偏的心走走走走走呀走，知行可以久，道场何许后，真情实修，就是这样子充满了活力的，天行健，君子自强不息的，这样子为道而奔走了，知行合一，久而久之带来的就是道场的和煦这种气候了，这种道场的风气就会非常的祥和，真情实修，真情真意老实修行，走走走走走呀走，变祸之崇德，修特自己不苟，天道奉行守，为道而奔走，在修办当中用心体悟能够用智慧来辨别解答疑惑啦，能够明白，能够崇尚这个德行，一些过失一些不好的这种脾气毛病给它修改掉，对自己有严格的修持，自己严格一丝不苟，天道奉行守奉行这个先天大道，守好这个道道德良心新逢九月九，重阳登高楼，互道一杯酒，话从前心一头，九月九重阳节啦大家相会登高望远，互道一杯酒，这一杯菩提酒能够大家谈谈心，话从前大家志同道合，心意相投非常好的画面先佛慈训调记九月九的九，应运真道求，创不朽丹青流，善行成天佑，有德居中守，应运真道求，去烦恼杂忧愁，明明早看透，修行做圆周，走走走走走呀走，知行合一久，道场何须后，真情实修，走走走走走呀走，变化之重德，修得自己不够，天道奉行走，应运真道求，创不朽丹青流，善行成天佑，有德居中守，应运
真道求，去烦恼杂忧愁，明明早看透，修行做圆酒。走走走走走呀走，知行合一酒，道场何须候，真情实修。走走走走走呀走，变化之中的修得自己不够，天道奉行走。信奉九月九，重阳登高楼，互道一杯酒，花丛间心一头。走走走走走呀走，此心何以久，道场何须候，真心是修。走走走走走呀走，变化之中的修得自己不够，天道奉行走。走走走走走呀走，此心何以久，道场何须候，真心是修。走走走走走呀走，变化之中的修得自己不够，天道奉行受。哦哦哦。